这个剧组正在沙漠取景，导演对细节要求很高，一个镜头拍了一条又一条。沙漠天气变幻莫测，拍着拍着竟然刮起沙尘暴，怎么办？要先收工吗？剧组等待片刻，导演突然临时起意，何不就着沙暴拍戏？沙暴越大，戏就越精彩。就这样，演员开始顶着沙暴拍戏。沙暴刚过，接踵而至的就是冰雹，剧组人员这才收拾设备进棚躲避。沙漠温度太高，道具车走到半途发生故障，工作人员一检查才发现水箱开锅了，松软的沙土上汽车难行，剧组就用人力推着车走，也不知克服了多少困难才拍下这组沙漠镜头。这支在沙漠奋斗的队伍是电影《一秒钟》的剧组，这位对电影孜孜以求的导演是已经70岁的张艺谋。是什么支撑着这位老人精神矍铄地奋战在电影一线？是对一个时代特别的记忆，是对电影深沉的爱。一秒钟的故事，张艺谋已经想了很久很久。这是一个关于看电影的故事，是一部关于电影的电影。那时候还没有现在的数字设备，放电影用的是胶片，看电影就像是过年，条件简陋的不行，观众却热情满满。一本胶片在各个村子来回应，每一次都是座无虚席，那是属于一个年代独有的记忆，是在胶片中凝固下来的难忘瞬间。后来数字技术来了，胶片没了。胶片是在结束，它其实是一代人的一个情怀吧，一个回忆。为了那份特别的记忆，于是便有了这部《一秒钟》。故事定下了，找谁来演呢？导演找来了一位难以置信的演员，他就是张译。为了贴近人物形象，进组之前张译就开始减肥，一天只吃一顿饭，瘦了超过20斤，变化的不仅是体重，整个情绪也变得压抑，人物看着不能太斯文，那就在黄沙中磨练，一番准备下来，看上去完全成了当地人。沙漠里拍戏不是容易的事，导演对细节一丝不苟，一条镜头不过关，那就接着来一条，跑到最后完全就是靠着意志在支撑。片中有一场吃面的戏，张译已经几个月没吃过米食，刚开始还吃得津津有味，然而一碗过后就发傻了，镜头没拍完就得一碗接一碗吃，两碗、三碗、四碗、五碗、十碗之后，胃部有了反应，吃掉的面都被吐出，甚至出现了胃痉挛。看电影肯定离不开放映员，这个角色由范伟饰演，大茶杯一端味儿就出来了。为了让动作更逼真，剧组找来一位老放映师，让演员跟着训练，直到手艺成型，导演才开始实拍。放电影需要胶片，可是胶片染了沙尘又该怎么办？这时就需要用水洗净，洗胶片不能太用力，也不能来回擦拭，一群人小心翼翼洗净胶片，就为了最后那一场电影。这个灵气满满的妹子名叫刘浩存，她是新任某女郎，也是电影《一秒钟》的女主角。2016年，《一秒钟》剧组开始在全国各大艺校海选女主角，面试演员多达3000人，经历层层筛选之后，刘浩存脱颖而出。为什么幸运儿是她？看看这段表演，或许你会有些明白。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我真的喜欢。为了进入一秒钟剧组，刘浩存进行了为期3年的表演培训，最后终于成功进组。然而这还仅仅只是磨练的开始，刚进剧组第一件事就是要剪去长发，这大概是他第一回剪短发。刘浩存在剧中的角色是一个小痞子，原本乖巧水灵的他能演出小痞子的神韵吗？导演很贴心，知道新人演员入戏不易，从最简单的戏开始引导着小演员一步步入戏。导演讲得很细，话该什么时候说，动作该怎么做，都会一一讲清楚。哭戏是比较难的段落，他一次次重来，反复酝酿情绪，哭不出来导演就在旁边等着。不懂事，我没有说是15分钟，正好让你说这干嘛？哭得太过，同样不行。因为用力过猛也讲。直到最后，这浅浅的一滴泪，某女郎确实不一般。不得了，老演员这个好。
刘浩存长得清秀，但是也有自己坚韧的一面。片中有个镜头需要对着光去看胶片，他拍了很多遍一直拍不好，导演本想改变方案，他却愣是坚持着完成了镜头。沙漠里天气变化大，一不小心就发起了高烧，他吃了退烧药接着上，结尾要在沙漠里奔跑，他有些吃不消，跑着跑着就容易摔倒，怎么办？爬起来接着跑，腿软了那就歇一会儿，直到跑出完美的镜头才能算完。当时间来到一年后，他完全变了一副模样。关于一秒钟的故事还有很多，建娘就不再多说了。片子已经在影院上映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支持一下这部诚意满满的情怀之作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关注科幻战舰，我们下期再见。